来吧，新玩具！今天我们来玩叉社出品的这一款大力神的第一个成员脱斗。盒子的外包装竟然不大，它是人形在里边的，基本上人多大盒多大。制品方面，中英文双语说明书、变形指示还算比较详细。信用卡材质的人物卡，车型的个头其实也不小啊，量一下，大概在20公分左右的一个车长。进气格栅这回带了2种款式，一个是平面的，另外的一个上面的刻线比较丰富。车灯涂了银漆，紫色透明件的驾驶舱，电镀的轮毂，橡胶的轮胎，推车的滚动性还算不错。武器配件有2发导弹插在车顶，单体的小枪也可以夹在车底这个地方。后边的马槽里边可以装东西啊，这个空间还是挺大的。整体来说，其实拿起来还是有一定的分量，毕竟尺寸很大。变形成合体形态也是非常简单，我们直接从腰部这里撅开弯腰的关节，旋转180度，这一块是齿轮的。翻到马槽的位置，左右这里所有的扣眼全部拆开，边缘的小三角折叠进去，对折，缩起来。侧面这里7型钩的倒钩卡，翻过来对折。这一块在往出让的时候，还是需要一些塑料的韧性。然后把这盖子翻过来，前方这里的孔卡上，轮子拔出来。这块根部是合金的零件，旋转180度贴上去，缩在这儿。然后根据根部的这个双段关节往下搓动。往下搓，这里的扣子对在轮子上，前方这里插在缝隙里，另外的一个扣子卡在这边。于是合体形态就这样完成了。其实能感觉到啊，这款大力神最后组合脱斗应该也没啥关系，就是变了个小书包。这一节应该是插在腰上的，也是使用了配件式的合体。但是有一点让我很意外啊，背后这个书包为啥是反的呢？哎，在我们的印象中，概念里边这个应该是这样的，对吧？这块卡腰上，可能也是因为为了这个书包的方向性吧，所以这个东西最终的效果还得看将来所有东西出齐组合以后是什么样子啊。然后我们来把这款脱斗变成人形，依旧左右打开中间咬合的所有插扣，翻折，抠出来，边缘夹角折叠，对折，根部这里倒钩的7型锁打开。靠着一点韧性往前折叠，收纳起来。轮胎侧面这个转轴根部有一个插扣，合金的连杆和这里连在一起。我们打开往松拉，然后整体这一块齿轮关节180度翻转折下来。腿部变形这一块其实还是比较简单的，我们把轮子往下旋转，拧180度藏到中间的凹洞里面去。脚边这一块打开，折起来90度，跟这里卡住，然后整体的翻折形成脚底板和脚尖的三角区。这一块盖板双关节搓动往回扣，同时把前方这里的卡扣拆开，再翻折。前面的这块板再翻折下来，对应里面的插槽固定结合。最后大腿侧面的这一块翻下来，卡扣插住。那好，下半盘的2条腿就这么简单的搞定了。上半身的变形就相对复杂一些了，主要是有各种的片片来扩充这个车的头部啊，说白也是为了实现一个质量转换技术。首先把这个地方斜着的卡扣拆开，180度翻折上来，然后驾驶室的这一面掰开里边插扣的位置，让着一点点的边儿。打开，里边还有一个假的做小的这个零件，下方这里打开燕尾卡榫，把这里拆松，里边这里有2个挡板，一个折起来，一个收回去，变成这样的框子，备用。另外一侧的烟囱这里往下抠，卸松，把这片挡板也转过去，根部的这一片滑槽往出推，有一个斜着的滑槽走向。把这里顶出来，边缘这里的一个小零件再翻折进去。很多这样的小片儿在变形的过程中一定要注意，都是挡肉的。前方保险杠这里的拆除，先把中间的燕尾锁打开，
然后往下推，然后胳膊下方这里的插扣打松，把2条胳膊连同手臂的位置从里边掏出来。放松，放松，左右拉开滑道。胳膊这块我们可以先整理出来，这里旋转90度，然后里边又有一个小的挡片，90度翻直，挡住这个窟窿，再把这块折叠放进去。胳膊调整好，就是注意在这一块手臂甲往内收的时候啊，根部有滑道，我们先把它拉出来，再往里旋转，再压平，这个时候才可以结合。翻到上面来，顶盖这里完全的抽拉出来，旋转180度，把这秃脑袋转出来。这块放好，折回去，脑袋旋转180度扭到正面，后边的这个盖子立起来，胸口这里打开，把这一段翻转到里边，进气格栅藏进去，这边露出来这个人形的胸口。真假面的切换，再然后看侧面这里，根部有一个滑槽，我们把车灯的位置往前推，滑过来。车灯内侧这里有一条非常容易忽视的挡肉边缘，我们把它跟这边掏一下，翻到底部来。保险杠的变形，我们先把这一块翻出来，把边缘的这一条棍子整个的卷进去，对折。滑道缩窄，准备工作就绪以后，车灯刚才我们滑道推出的这个双段关节就可以搓上来，这一大块整个的插到缝隙里，前方这里再钉在咬扣上，夹合，这样就实现了一个胸部缩窄的感觉。哇，其实变起来还是挺麻烦的啊，主要有太多的零件避让。这一块记得往里贴贴。肩膀刚才拉出的这个轴，我们旋转90度。立上来，头上面有一个小的插扣，从下方倒着装入，卡住，放在这个地方拼齐。当前面的工作都准备就绪，这个时候就可以把腰腹部的这个框架折叠回来，卡住。最后是背包的安装，注意这一块2个板子都翻好之后，把它装进去。这个边缘和这个边儿。算是定一下位置，另外的这一侧旋转过来，90度往下翻，这里会露出一个卡扣，上方的盖子再翻过来，跟这里结合定上。下半盘的这个变形还是比较简单的，难点就是在于上半身的这个缩胸机构中间有太多的片片填补的那些挡肉零件，需要你来回的转，而且先后的顺序很重要。其实如果你炸散了的话，再重拼一下，基本上就是这样的一个逻辑。编成人形以后的身高也来到了23公分左右，还是一个不小的尺寸。头雕的还原度不错，眼罩也是电镀上去的红色零件，这一面还专门做了真假的一个零件切换，来实现驾驶舱的一个大小转变。后脑勺这个盖子也是为了还原动画形象，你可以把它翻倒。脖子360度的活动关节，独立的点头抬头，肩膀平举90度，注意轮子和上边这个驾驶舱的卡边儿。360度旋转，肩膀的这个关节感觉还是比较薄弱的。这里还专门独立做了蝴蝶关节，也是在这一个薄板上边形成的。二头肌可以旋转，手肘2段曲臂，活动的幅度还挺大。手腕360度可以旋转，并且多做了一个上抬的关节。手掌打开，棉手套式的3指连在一起，其他的指节独立活动。腰部360度齿轮关节变形的需要，同时也做了独立的弯腰，中间这里有一个卡的锁子。前踢90度，齿轮关节撑得还算稳定，后踢也没有问题。侧踢90度，但是没有齿轮关节。大腿根部可以旋转，膝盖双段齿轮关节135度左右。脚踝前方变形的需要有2段的折叠关节。可以让脚面这样自由的活动。脚踝大拖鞋整脚面左右接地。虽然是一个合肩板，但这一块会显得空空的。其实这款拖斗的人形身材比例还是比较匀称的，不会出现那种大胖子拖斗的形象出现。背后的背包也完全在可以接受的范围之内。
身上的漆面效果、涂装各方面的细节素质做的也都不错，但是为了照顾到拖斗单体人形的一个美观程度和车头那个方宽的感觉，这一块胸口的质量转换技术利用到了很多片片的拼涂板，以及填补空洞的一些板材，所以你在变形的时候啊，下半身一马平川，上半身在变形的时候，尤其第一次变会有一点懵。如果你理解了这款的设计逻辑之后，上半身其实还是很简单的。相对来说，在叉社的作品里边，这款的变形难度并不算高。而同时期推出的还有G1玩具配色的版本，模具并没有什么改动，主要是身上配色的更改。紫色的手臂烟囱换成了金属漆，黑色的脑袋镜面电镀的眼罩，腰腹部和大腿处做了非常闪亮的镜面电镀效果，并且在裙甲上边有勾边和一些细节的点缀涂装，这个地方相当于指纹收集器啊，摸起来的时候还是要小心一些。玩具配色，小枪换成了绿色，膝盖处没有了涂装，但是脚尖这回做了银色涂装处理。其他方面来说，这两款也都是差不多的。那么你们更喜欢基于玩具配色还是动画版的配色呢？如果按以往来说，这些第三方在单盒出的时候，他们会先出双腿或者双手的成员，主体部分会给大家留下来一些悬念，所以越到后面，玩家就开始猜测主体部分究竟是怎样合体。现在叉社先把拖斗拿出来，变形完了以后的合体状态，明摆着就告诉你，我不装了，我摊牌了，我就是用大肚兜、大马甲，我配件组合。其实这样也好，第一时间告诉了大家它的合体方式，也就不存在什么官图欺诈的嫌疑出现了。所以我觉得叉社还是一个挺实诚的场子，毕竟50公分以上级的大力神现在也开始新一轮的大战，叉社仅出了第一款，还得看后续的作品将来会有怎样的表现。而这一次的拖斗先拿出来，给我的感觉变形难度不会像是之前叉社那么的复杂，虽然上半身还是有很多的片儿来叠纸箱子似的把它扩宽，但最终也是为了服务于这个很不讲道理的质量转换技术。最起码两个形态处理完的效果很不错，人形挺有样的，车型也是那么回事儿，就是看看它最终完成的合体效果，后背看起来有没有那么违和吧。那一切嘛，还得等最终合体完以后我们再来评价。那么得嘞，叉社的这两套挖地虎拖斗G1玩具配色和G1动画配色就是这样了。